人家05年11月份。等一下，白痴哦，他跟我同个年龄啊，我也是2005年11月啊。等一下，我突然想到，完了，他跟我一样。孩子怎么样？啊，生了女儿啊。年11月份。等一下，他真的是2005年11月份，跟我一模一样的，完了。欧波罗也要夹一下啊。你说看你说你刚满18岁。人家刚满18岁，05年11月份。好，这个晚点剪辑就可以拿来用了。难怪你们这么安静，难怪你们这么。